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大奔，准备去抓鱼了啊！最近天天下雨，一下大雨的话，那个田里面的鱼都被冲走了，我家田都塌方了。然后这是我请的挖机，在这里重新搞了一个鱼塘，准备去田里面抓，拿到这里面来养，这里比较安全。田里面最近一下大雨的话，田埂塌方，然后鱼都被冲走了。如果再不及时处理的话，等下都没有鱼吃了，鱼都被冲走完了。现在马上去抓啊！下雨也要去抓，冒着大雨去抓鱼了。看一下，挺肥呀。我操，这么多石头！水有点多啊。哎呀，这么肥！我三叔过来帮忙抓鱼了。龙门面的。跟个老狼来嘛。这条肥吧。啊，抓到还是蛮多的。田里面还有大把，水太多了，明天继续抓。这里先拿回去放了，要不然等下挂掉了。这种都可以拿回下锅了。看，这是上次塌方的。鱼都被冲走了很多条了。10、11、12、23、24、28、
29、37、38，一共才抓了100条，100几条，102条。明天继续抓啊！你看又下大雨了，天都快黑了。这里留几条，往上拿回来下锅了。其实这么大的最好吃啊！这个大花鱼也长不了那么大，一般大的就这么大了。回家，又下大雨了。